狐狸猫、黎黎、麦麦、小树蛙四人依照约定，一起去狐狸猫的朋友家采草莓。那位朋友在苗栗大湖乡经营草莓园，每年十一月到隔年四月是草莓收成的季节，会开放游客去草莓园体验采草莓。哇，第一次看到草莓园，原来是长这个样子啊！我已经等不及去采草莓了。大家先等等，要记得不能边采边吃啊！你知道为什么苗栗大湖的草莓园要开放给游客采草莓吗？这和台湾农业整体面临的问题有什么关系呢？采完草莓后，大家又累又饿，狐狸猫提议去草莓园经营的咖啡厅吃饭，顺便休息聊天。想不到草莓园也有开餐厅吧，而且还把自家栽种的草莓加入料理中，我最爱这里的草莓披萨了。那我也要点一个披萨，再加一个蛋糕，真的好饿哦。那我吃意大利面好了。我跟麦麦一样吃意大利面。采草莓好累，但是也好好玩哦，下次我也要带家人来玩。对呀，不过我很好奇的是，一开始是谁想到可以开放游客体验采草莓的？又是谁想到可以开设附属的风味餐厅呢？有吃又有玩，真是太棒了！这其实是台湾农业面对挑战所采取的转型策略，因为单纯种植作物的收入可能是不够的。你说的挑战有哪些呢？这些挑战有来自国内，也有来自国外的。我们观察自己的生活，就可以发现，现在的饮食习惯已经和从前大不相同了。狐狸猫、黎黎，你们回想一下昨天的晚餐吃什么呢？昨天晚上吃汉堡配薯条，我吃了炸鸡，还有可乐。以前稻米是我们的主食，但现在有更多来自外国的饮食习惯，像是你们昨天吃的素食，还有我们现在点的意大利面、披萨和蛋糕都不会使用稻米，所以食用稻米的人口越来越少，就越来越少人买。经你这么一说，才想到我阿嬷还有长辈们最爱吃的就是白饭了。我们出去聚餐，他们都喜欢有供应白饭的餐厅。对呀，除了大家饮食习惯改变之外，另一个内部因素是农村人口老化，因为年轻人为了有更多的工作机会搬去都市了，少了这些年轻人，也就少了很多可以帮忙农业的劳动力，所以农业也面临缺工的问题。不只是这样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外部因素，就是台湾从2002年开始加入了世界贸易组织，也就是我们常听到的 WTO。WTO 是推动国际贸易自由化的组织，成为它的会员要遵循一个很重要的规定，就是要降低国外产品进口的关税，所以进口农产品的价格就会变低。像是稻米在国内本来就生产过剩，价格低，但加入 WTO 后又要面对美国、泰国等国家进口更低价的稻米，使农民的收入大受影响。而且我记得上次小树蛙有说台湾是集约农业，生产的成本比较高。狐狸猫说得很好哦，所以台湾农业面临了来自内部和外部的挑战，传统的经营模式已经很难因应了。你能够解释有哪些内部和外部的因素导致台湾农业发展面临挑战吗？听完之后觉得有点沉重哎，原来我们日常生活中的饮食习惯也会影响到台湾农业的发展。不过凡事一体两面，虽然加入 WTO 的缺点是会冲击台湾农民的生计，但相对的，台湾的农产也有更多外销的管道哦，消费者也有更多选择。对呀，台湾的农民可是很聪明的，为了因应这些来自内部和外部的挑战，他们发展出了不同的转型策略，以力提升利润与外销，所以这几年出现了很多新的经营模式。大家可以从自己的生活经验中想想，我们日常生活中都是怎么样接触到本土的农产品呢？我知道了，像草莓园开放我们采草莓，是不是就是一种转型策略呢？
让农业可以结合观光和休闲娱乐，也让更多人可以亲自拜访产地，看到产地的实况。狐狸猫说的没错，这种转型策略可以称为多角化经营，也就是结合观光产业发展休闲农业。除了苗栗大湖的观光果园开放民众采草莓之外，也有其他果园会结合餐饮业开发地方的风味餐厅，这样一来就可以增加农民的收入。我想到我们家周末会去逛小农市集，农民会在那里摆摊，亲自跟我们介绍他们是使用什么栽种方法，农产品有什么特色等等。我们买了他们的农产品，如果觉得喜欢，下次就可以直接用网络或电话跟他们订购。李李也说得很好，这里包含了两种转型策略。第一种是品牌经营，透过利用小农市集等方式直接接触到消费者，叙说自己的品牌故事与精神，这样就可以找到自己的市场定位。第二种是改善通路，因为现在购买农产品的管道越来越多元，民众上网购买产品的情形越来越普遍，所以有些农民就会透过网络自产自销，直接送到消费者手中，不用经过中盘商抽成。其实我爸爸就在经营有机农业哦，他很重视食品安全跟环境保护，所以都会以无毒、有机或者使用友善环境农法栽培的蔬果，因为成本提升了，所以蔬果的价格也通常比较高，但也吸引了不少重视食品安全的消费者选购。麦麦也说到重点了，这是透过品质提升的策略朝向精致农业发展，也就是利用科学技术种植品质更高的农产品，成为资金密集、技术密集的经营形态。透过提升农产品品质，既可以提升市场竞争力，也可以增加利润。你可以说出台湾的农业为了因应挑战采取了哪些转型策略吗？答：多角化经营、品牌经营、改善通路、品质提升。今天学到了好多新观念，会不会觉得头脑有点打结呢？我们来复习一下今天学到的知识吧。台湾农业面临的挑战：一、来自内部的压力，农村人口老化，劳力不足，国人饮食习惯改变，整体食用的稻米数量减少。二、来自外部的压力，加入 WTO 后，外国农产品减少了关税壁垒的阻碍，让台湾农业生产成本高的特性成为问题，在市场上失去竞争力。台湾农业的转型策略：一、多角化经营；二、改善通路；三、品牌经营；四、品质提升。大家聊完天之后，午餐终于上桌了。谢谢小猪啊，又让我们知道这么多有趣的知识，这样以后选择食物的时候，就能知道自己的选择会对农民造成什么影响，成为更有意识的消费者了。你们家里都是谁负责采买像是米、蔬菜、水果等农产品呢？采买的时候会考量哪些因素？比如价格、栽种方式、品牌、产地等等。搜集答案之后，再想想这和台湾农业现在采取的转型策略有什么关系吧。各位同学，这个单元你学会了吗？欢迎留言告诉我们你的想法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